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大家好，我是宁官，欢迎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我们看中国的疫情还在恶化，那北京疫情事实上延烧的同时，在中国内部已经发生新的变异病毒，这一个新的病毒哦，直接被称作叫做地狱犬病毒。同时呢，整个钟南山跟这一个中国的防疫指挥官呢，现在束手无策，所以直接将这一个所有疫情躺平的大绝招哦，直接放大绝，最新的口号叫做不如大家一起扬。好，中国的疫情如果持续的蔓延，当然会冲击政治跟经济的变化，同时美国方面直接扩大了对于中国晶片的管制，这一回合的黑名单哦，主要的核心仍然放在军工产业跟航太的这一个标的。而在科技掐脖子的同时，另外一方面台积电事实上哦，扩大了日本的这一个投资哦，打造的是半导体的生态系一条龙的产业链。同时哦，美国参院今天直接通过国防授权法，这个法案直接军援台湾哦100亿美元。而与此同时，印太司令再度警告哦，整个印太地区现在处在38年来最危险的时刻，所以呢，中国的军力直接冲击了大西洋跟西太平洋的和平。今天网络上事实上还直接曝光了中国的可能第五艘航空母舰，而这一个模型可能这一个规划的是核动力航母，而在背后会带来什么变化，我们待会儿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请到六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是段昌文老师，大家好。再来是财经专家林宏达，大家好。再来是朱月忠，大家好。再来是董立文老师，大家好。再来是吴杰，大家好。再来是黄世聪，大家好。好，我刚刚讲哦，一方面美国现在全方位的围堵中国，特别是在科技战的部分寸步不让，另外一方面中国的疫苗事实上呢，保护的功用几乎完全没用，所以这一波疫情真的很凶，所以呢，网路上才会喊出口号，这个口号叫做不如大家一起扬。好，世聪，刚刚看到的是中国内部的疫情还在变化，也还在爆炸恶化。对，没错，事实上这几天的中国疫情真的是往上延烧，我们看到北京的这个火葬场已经烧到几乎是24小时开机的一个状况，那整个包括说像太平间啊，或者说像殡仪馆啊，这个死亡人数都相当相当的多。但是在这个时候呢，其实人民日报反而发布了一个叫任仲平的这个社评，它里面来说整篇文章在称赞过去习近平3年的防疫的成功，那认为说习近平是打赢这个疫情防控的人民战争，然后他就说过去3年坚持所谓的人民至上，然后生命至上的这个政策，然后不断的因时制宜的这个制定政策，然后以这个科学之策应对这个非常之难，以举国之力力抗这个所谓重大的这个疫情，然后打赢这个为打赢这个防控的人民战争总体战狙击战指明明确的这个方向，哇，等于是大战花3年的管理成功。但是呢，事实上最近为什么突然之间就急转直下放宽，他并没有说，但是问题是他里面讲到说人民至上生命至上，难道这个现在不用这样子了吗？因为这一次人家预估说这个中国过去可能没有死亡人数，在这一次呢可能会暴增到200多万，那所以他这个文章来说，我觉得可能是为将来万一真的发生大疫情这么多死亡人数的时候，现在做一个所谓的这个文宣的一个方面。那因为最近呢，这个完全放宽的这个状况之下，结果好像目前中国的这个整个防疫政策来说，也没有人在管的一个状况。你看到最近的所谓，除了这个发布的这个新十条之后呢，因为现在目前呢，中国等于是说药物完全短缺，然后另外一个医院也没有准备好。那不只是医院没准备好，周边的措施都没有搭配好，但是呢，反而没有任何一个人出来说，哎，我要负责这个全责，或者说我要来指挥。也就是说，突然解封，然后政策反转的时候呢，突然之间就没有人来出来反，没有大官任何出来反喊话，或是该怎么做，完全都没有。那放任这样的一个情形，那尤其是现在整个中国的这个疫情里面来说，大家都非常恐惧，因为这几天呢，他们热搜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名字，叫做地狱犬。那为什么有这个名字呢？因为其实它是 Omicron 的一种所谓的这个转变而来的这个病毒，叫 BQ1。
这个病毒。那这个病毒来说的话，根据中国的这个说法是说，它是好像那个，因为地狱犬是欧洲的这个所谓的传说中的生物，哇，它会吐火，然后会所到之处会造成重大的伤亡，所以他们用这个 BQE 把它视称为地狱犬。那目前为止来说的话，不断的肆虐整个中国的这个情形。那当然了，这到底有没有这么严重？中国把它说得很严重，但是我们罗毅军有出来说 BQE 其实它的这个感染力，或是感染力虽然比较强，但是死亡人数其实并不多的一个状况。好，那实际上在这一次整个中国解封之前，到底是现在才大爆发，还是之前就大爆发？根据 WHO 他们之前有一个这个文章就说，其实在11月上旬的时候，也在解封之前呢，他们的疫情就已经快速的这个大爆发。包括说像这个河北的这个保定啊、石家庄啊，还有北京啊，他们都突破当时的这个所谓标准感染值的3倍到4倍，甚至5倍。所以其实当时的疫情就已经大爆发，不是现在才大爆发。那因为根据目前整个国际上的预估来说的话，整个中国疫情结束的时候，可能会有2亿到3亿人染疫，然后目前为止死亡人数可能会有100多万人以上的这个情形。那我们就讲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其实中国解封之后呢，要到现在美国的水准，或是说到现在欧洲的水准，可能还要经过非常久的时间。因为根据国际的这个媒体的预估说，美国从这个一开始到现在为止，它已经经历过第9波跟第10波的感染。中国如果现在才刚开始的时候，它至少因为虽然说现在它的这个波数会不如当初美国这么多，但至少也要4波到5波。也就是说，如果你整个疫情要完全像美国这样控制得住的局面，可能至少短则半年，长则一年的时间才有办法解决。所以这个可能会对中国经济造成非常大的这个影响。另外一个，现在网络上有人就说什么这个要养的话，大家一起来养，就是说反正你会生病，我也生病，那就大家一起生病吧。事实上，他们有非常多很有趣的这个说法，比如说像，如果你这个康复就在阳康，对不对？然后如果感染病了又重新来，就王重阳。哦，他们网络上非常多的用语，那大家一起阳，实际上这个其实呢反而会很危险。为什么？因为其实当初的印度就是因为让大家都完全感染之后，他们后来还衍生出非常多的不一样的病株，甚至还有跟其他病交叉感染之后产生新的这个病毒，所以这其实是非常危险的这个状况。但是没办法，他们现在已经没有招了。比如说以目前为止，整个北京来说的话，其实在前一阵子刚这个解封的时候，其实还有人敢出来。现在为止来说，如果你去拍这个北京的地铁，或是拍北京的路上来说，几乎都没人。为什么？因为他们要么就在家里面，要么就是可能等着去排这个发热门诊，要么就是等着。你看现在这个画面就是在遗体，他们很多很多这个家人已经过世，那没有办法放在家里面，他们就把它装在这个车子上。他们现在准备要进入八宝山，或者说各地的火葬场，但是各地火葬场都没有办法让你进去的一个状况，所以公安甚至在那边赶人说啊，你不要过来了，这个我们这边已经没有位置让你烧了这个状况。所以现在整个北京真的是相当严重的一个状况。那甚至因为目前为止来说，如果你真的过世来说，依照最快的速度，你至少要5天到7天才能够焚化。那另外一方面来说，因为死伤很严重的这个情形，目前为止整个中国的墓地啊，就是说你要去，不论是你要类似我们台湾的塔位，或者说你们这种所谓要墓地来说，目前为止都没有办法找到相关的这个状况。那除了这个之外，目前为止来说，国外也开始注意到这个状况，所以现在呢，很多大使馆都已经开始，就是说禁止不要办签证，就是说，因为可能你现在出去也不方便，那我让你进来，让外国人进来也不方便，所以现在其实因为整个中国疫情在扩大的时候来说的话，其实各国反而中断了跟中国的联系。那事实上，在这个地方也要提醒一下，就是说，如果你这几个月真的没事，尽量不要去中国，因为中国目前在疫情大爆发的时候，其实你去了也是相对比较危险的一个状况。哎，真的，而且董老师，一方面中国内部的疫情还在大爆炸，还在燃烧，另外一方面，习近平捅了这一个伊朗这个马蜂窝之后呢，外交的代价现在也很难回应。是的，看起来习近平现在正在内外交迫哈。我们这个礼拜二在这个节目啊，我们曾经谈到说，习近平不是去访问沙地阿拉伯吗？在那个中沙的联合声明里面呢，彻底得罪了伊朗，让伊朗竟然会支持台湾独立。哪四件事情呢得罪了伊朗？第一个就三个小岛的这个主权归属，第二个就是伊朗发展核武破坏地区稳定，第三个支持恐怖主义非法武装组织，这个指的就是伊朗支持这个尼巴嫩的真主党。
第四件事情还说伊朗输出弹道飞弹无人机也是破坏这个世界和平稳定。这四个事情其实都涉及到伊朗的国家利益跟国家安全，所以伊朗非常愤怒，召见了这个中国的驻伊朗大使，表达强烈愤怒抗议。好，那现在呢，这个习近平呢，他要赶快哈、哦、要修补，派了他的副总理胡春华，好、哦、这个啊、哦、赶赴这个伊朗的首都德黑兰，跟伊朗总统见面。然后呢，中国有个新声明出现了。中国维护伊朗的主权、领土完整与民族尊严，然后呢，中国伊朗全面战略性伙伴关系，好，不受动摇。哎，上一个这个跟中国有全面战略伙伴关系而被出卖的人就是乌克兰。嗯，那你现在就说你习近平你又搞这一招，这是什么？那个沙特阿拉伯听起来会怎样？那你上次那个中沙声明难道是假的、啊？你一下就推翻了，所以它会变成两面不是人。更奇怪的，你怎么会派这个胡春华呢？胡春华在二十大呢，不要说政治局常委没有，连政治局委员都被拿掉，你怎么会派一个好被罢黜的这个所谓的中共的官员跑去修补关系呢？难道伊朗会不知道这件事情吗？好，那另外一件事情啊，就是这个美国《华尔街日报》最近在分析这个习近平他的外交转向，尤其是谈中俄关系。好，《华尔街日报》哈认为说哈，习近平现在哈，就是说在这个俄乌战争里面啊，这个中立，好保持中立，这是假的。习近平呢哈正在加速跟这个俄国的关系。那《华尔街日报》哈，他从头去溯源。他说2013年的时候呢，那个时候习近平去访问莫斯科跟普丁见面，曾经当面跟普丁讲说你的个性跟我很像啊，然后呢表达了这个看起来、啊、习近平是一个普丁迷就对了。然后从2013年开始呢，就加速了中俄关系的进展。在2014年、啊、这个进展可以从哪里看来？2014年中国跟俄国的贸易金额是953亿美金，到了去年2021年增加到1469亿美金，那是2021年。今年爆发俄乌战争，结果中俄贸易竟然、哦、超出了2000亿美金，就至少增加了500亿美金。这说明了什么事情？习近平在俄乌战争中的中立真的是假的。因为你的贸易，中俄的贸易金额马上看得出来你是真实的在帮助这个哦，普丁。好，那现在的问题是说哈，我们可以看到习近平他对这个俄国的外交其实也是摇摆的。今年初的时候，北京冬奥的时候，普丁不是跟习近平见面吗？然后呢，习近平就给了普丁一张空白支票嘛，中俄的合作无上限。随后马上爆发俄乌战争，在第一时间，中国外交部的态度是第一个，不把这一场入侵哦叫做侵略。第二个人就称俄国是战略伙伴关系，就第一时间中国的立场是跟俄国站在一起了。后来到三月中的时候就发觉不太对了，为什么？哎，打仗打了三个礼拜，俄国没有赢，军事失败，所以呢，开始啊，就这个中国的这个对习近平对俄国的态度啊，就出现摇摆了。到五月中的时候呢，习近平发现不对了。五月中的时候呢，因为西方国家哈全面的经济制裁这个俄罗斯，然后呢又召集了至少超过50个国家的国防部长会议，全力支持50个国家全力支持乌克兰军事支援。那个时候呢，习近平就拉开跟普丁的距离，然后说：“哎呀，这个全球化呢，不能停啊，全球化不能分裂啊。”那时候看起来是要保持距离以策安全的。可是最近啊，《华尔街日报》根据这个中国政府这个经济顾问专家的话说，习近平已经下了命令，要进一步的强化跟俄国的关系，尤其是经济。从时间上来看啊，这应该是二十大以后习近平所从事的所谓微笑外交、大外交，应该是那个效果不好，习近平才会有最后的这个决定。好，我们稍后回来。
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美国事实上对于中国的封杀，这一回合聚焦的仍然是在航太跟军工的产业。好，是从我们刚看到的是日本媒体追踪美国扩大对于中国半导体的封杀禁令，这一回合当然要求日本跟荷兰的爱斯摩尔都要高度配合。对，没错，事实上根据这个美国最新的这个商务部公布，他把这个中国的半导体公司制造在内的36家公司列入所谓的禁运名单。那这里面来说的话，当然 focus 在半导体、军工、航太，甚至是在人工智慧等等。那目的当然是要追让中国在这几个领域是完全追不上美国的一个状况。那这主要里面来说的话，像包括说像半导体的这个中国的这个 Netflix 大厂，这个长江存储，还有甚至是他在东京的这个据点等等，也都被列入这个黑名单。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包括说像华为最近创办前主管出来创办的这个彭新维集成电路也有上榜。另外包括说像 AI 人工智慧里面的寒武纪等等九家公司也被列入所谓的实体清单。当然这里面还有包括说像跟中国的这个军工产业有发展的，跟发展所谓的超音速跟极音速以及这个弹道飞弹有关的，包括说像这个 中航工业航空复合材料公司研究所，然后 AZUP 国际集团有限公司、北京海法科技有限公司、北京机械工业自动化研究所，那包括说像北京远景战略科技有限公司、上海维所信息有限公司，还有中科信量，这些主要是跟中国的军工有相关的。所以这次一口气呢，把36家完全列入。那这36家就是你未来呢，你美国厂商要跟你出货给你的时候呢，要 需要取得美国的核可。那原则上来说的话，虽然说有可能可以提出申请，但是美国应该是不会核可的。所以等于是说这36家被美国呢禁止所谓的这个出货给他们相关的这个技术跟科技的相关的东西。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知道其实这几天的时候呢，台积电他在这个日本的这个厂呢有非常多的消息，包括说库克去看。那紧接而来的说，包括说像 Sony 未来也准备呢，在熊本厂呢要建这个所谓手机感测 CMOS 的元件，那未来可能会下单给台积电。另外一方面来说的话，台积电在海外的布局，除了我们看到的这个所谓熊本厂之外，包括说像这个 IC 设计在大阪跟在这个日本跟大阪跟新宿设立之外，另外一个它也在这个茨城有设立一个 3D 封装，所以它在海外布局其实反而是越来越多。结果你知道，因为他在海外布局，反而引来这个中国驻法国大使这边抗议。他就说，其实他到美国去设厂，这是台积电根本不想要。那美国是个强盗行为。可是问题是，目前为止的这个情形里面来说的话，中国想要的高阶制程，想要的高阶的这个晶圆制造都没门。那我觉得美国对他的封锁，未来只会更加强硬，不会有放松的可能性。那我请教宏达，刚刚看到，事实上美国跟白宫加大力道封杀中国的半导体的同时，美国方面也加大力道增加晶片半导体在美国制造。对，各位可以看这个图哦，这个图是我整理在拜登上任之后，美国新增加的晶圆厂哦，至少有八个哦，而且每一个的投资金额少说也都是200亿美元以上哦。那这里面其实三星还说他要投资这个2000亿啊，要盖十个厂，但是因为我们现在只看到盖一个厂，好像少算了一点啊，只算他170亿。好，所以宏达，我们从美东上面开始看，美东事实上纽约州有美光新的投资的厂，然后 IBM 也在纽约州也有200亿美元新厂的投资，那 Intel 在俄亥俄州有200亿美元的投资，然后 Global Foundry 事实上也压在纽约州。那另外一个我们最近看到的是亚利桑那跟德州，因为台积电是在亚利桑那州有厂，那 Intel 事实上也有增产，那德州的部分有三星跟德仪。那换句话说，美国方面呢，这个你刚刚讲到这几年呢，光是半导体的部分，事实上一共增加了八个新厂的投资。哦，可能还八个聚落，这里面加可能是十几二十个厂，而且是两个聚落。你看，在纽约州这边到这个 Ohio 东部一个聚落，西部一个聚落，所以很分散哦。对，不管你如果到时候美国东部，就是美东纽约州跟德州亚利桑那是三大基地。对，都各有一个中心哦，所以他们就是说美国是没有办法容忍说在这个晶片方面的市占率低的，这个拜登讲了非常多次啊。那这一次其实拜登就亲自去造访了亚利桑那这个台积电新厂的这个开幕。其实各位可以注意哦，美国对于半导体有多在意，这个
IBM 开的时候他去，Intel 开的时候他去，美光开的时候他去，现在轮到台积电了。那台积电送给拜登一个大礼物，因为本来投资金额是120亿，这一次加到400亿美元，而且呢，在拜登来说呢，把它这个提升到4纳米啊制程。那到2026年的时候呢，3纳米将会在这个美国制造。因为，为什么？我觉得台积电他要去，他有一个非常具体的理由，因为呢。美国占这个台湾台积电的这个营收至少60%以上，先进制程更高，所以如果你得罪了客户，那基本上你马上就有生存的压力哦。所以这个去不去其实已经很明确了。那这一次我们这一次有去采访这个现场，那其实我们看到的阵容，各位看到这个是台上的啊，库克、黄仁勋啊，这些人都来了。右边比较有趣，最右边的这是应材的 CEO，在他旁边一点这是 ASML 的 CEO。哎，我们刚刚不是说荷兰公司，对不对？对。哎，荷兰不是之前抗议说美国你管这么多干嘛？哎，结果我们去看，这个日本东京威力也来了，都是最高层的 CEO，都跟这个其实都很好啊，都跟这个拜登啊互动蛮不错。然后呢，其实重要的是还有台下没上台的，这个 ARM 的 CEO 也去了，Renee Haas 他也去了，他只是没上台而已。所以台下的贵宾啊，各位如果去看台积电30周年的时候，来了7个贵宾，这一次远远更多啊，至少10几20个，全世界半导体的大咖。那拜登的演讲的幕后，我们作为台湾媒体第一手在现场观察啊，这个拜登演讲台的右手边其实像一个摇滚区哦，为什么？这边进出特别有个出口，是专门有人把守。那后面的座位，在张忠谋、在刘德英后面的座位，这后面坐什么人？白宫特别亲自安排，这里面的过座次表已经换了好几次，最后才敲定。所以我们特别研究这里面坐了什么人。这里面坐的其实基本上大部分都是亚利桑那州民主党的议员、参议员、众议员，然后还有当地的一些社福组织，还有一个很有趣的，亚利桑那州立大学的校长。因为什么？拜登演讲的时候已经讲个了，我第一个我要串工作机会，所以学校进来。他们还发展出一个 program 哦。10天训练，你马上就可以进半导体厂工作。我做基础的运作。这样他还特别演讲中还讲，3个小孩的妈妈本来失业好久哦。我们现在推这个之后，10天训练他马上就找到工作。所以第一个他希望台积电帮，很明显的，我为什么要参议员、众议员、社会团体、学校？我要就业机会，这第一个。第二个，他就说，我一定要加强这个美国在半导体上，他讲了美国是不能够接受一个状况，花多少钱都要解决。第一个，在晶片的市占率，美国竟然制造上面只有占全世界10%，美国 IC 设计是很强，50%，但是制造是身体啊，不能没有，只有10%，这个他不能接受。他说先进制程甚至基本上几乎是零哦，他说在台积电在美国设厂的时候这改变了，所以我相信他接下来不管花多少代价，他都会继续帮助这个东西在往前进，因为这个是他的国家战略。而且他安排这么多民主党的地方的政要，事实上也在拉抬他们将来的政治行情跟选战的选情。这一次其中选举，本来亚利桑那州是共和党，现在变民主党。对啊，那好，所以拜登亲自出席，其实第一个啊很明确，我想。刚刚摆出来，我们讲拜登上台之后，只要是有人在半导体大投资，他一定亲自到访。为什么？这是他的政策，而且是美国的国家政策。他一直在讲晶片法案啊，而且为什么库克啊、这个苏姿峰、黄仁勋都亲自去？他们每一个人上去都感谢说哇，因为拜登这个拿出来晶片法案，让他们可以把他们的晶片搬回美国生产。所以他们说，就算成本有增加，他们都会在美国这个新厂下单啊。所以他们这个美国在美国自己制造晶片，这是他们要推的方向啊。就美国在国家利益上面，你会发现他从白宫到地方，来自于到产业界的大咖，事实上是团结的。对，但是有个重点，就是说它包含库克、包含 AMD、NVIDIA， 事实上都是挺白宫的这一个国家政策的。但有个重点，拜登说，我不是只要自己好，我还要联合我的盟友，大家打造一个自由的一个半导体的供应链。所以台积电绝对有角色，他不是要取代台积电，是要合作。所以这一次在台下，我们还有看到直击到说，其实对于苹果在。我们都知道台积电是这个台积电是苹果的很重要的供应商。其实这里面最重要的就是最左边的王英朗，他是台积电的副总，其实他就是台积电南科厂最重要的负责人。好，后来苹果那个库克很快就飞到日本嘛，对，
就是由王英朗接待。好，就是最左边这一张照片哦，右边是这一个张淑芬，左边是王英朗。王英朗他现在是台积电的副总经理，他事实上是苹果团队的头。对，就是说他来伺候苹果这一个难搞的大客户的。但是就是说，哎，其实苹果的晶片基本上王英朗操刀的。好。然后右边也是几个台积电的重要核心干部跟团队。是啊，我们可以看到右边这个图里面啊，这个秦副总啊，他是台积电非常非常资深的一位重量级人物，他平常很少现身哦。但是这一次其实台积电有非常多重量级的副总都出来，很明显是要来赶快让亚利桑那厂上轨道。比如说我们看研发的人，刚刚看王英朗是营运的人哦，啊，但是研发的人也来了啊，这一位是罗维仁啊。那他也是这个台积电非常非常资深的研发的负责人，他是这两位都是资深副总经理，所以可见研发在这里，哎，我怎么样跟客户在美国开发新的元件都有角色。可是各位可能会担心，哎，台积电是不是真的要把所有的技术都搬到美国去呢？其实各位可以看右边这个图哦，对，这个图各位只要开车到宝山去，就可以看到现在台积电两奈米的厂已经在动工了。好，就我的理解，其实两奈米的研发正在加速，所以只要。我们现在三奈米在台湾就开始制造了嘛，所以现在最先进还是台湾的三奈米。对，但是等到2026年，如果三奈米要到美国去制造的时候，其实2025年宝山厂就会开始制造两奈米，所以最先进的制程仍然会留在台湾。好，那最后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插曲，就是我们在现场采访的时候，拜登一开场突然说他感谢 Sophie 哦，张淑芬，我们基本上是蛮震惊，因为我们不知道拜登跟他认识，那他自己。后来拜登又把这个故事说了出来。好，我们稍后回来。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美国众院哦，事实上国防授权法军援台湾过关之后呢，参院昨天晚上也快速通关。好，明姐刚刚看到美国国会参众两院都通过国防授权法之后，这个法案只要白宫拜登签署立刻生效。对，是的，我们看到这个美国2023年的这个国防授权法哦，那昨天在这个参院通过，那继上周哦12月8号在众院也通过哦，等于说这项法案哦，参众两院已经达成这个共识，那接下来送白宫，只要这个美国总统拜登签署哦，就可以通过这项法案。那我们关注这项法案当中非常重要的两个层面，第一个是美军自己的部分哦，它这个军费来到最高，每年这个明年要8580亿美元这样的预算之外，跟台湾最重要的涉台的部分哦，今年有非常大的一个不同，就是它纳入了过去哦这个提出了台湾政策法的军援台湾的内容哦，特别是哦如果拜登签署这项法案呢，未来美国国会已经等于透过这项法案直接授权拜登政府可以哦，在未来2023到2027年之间，每年哦分三个部分，第一个提供台湾高达20亿美元的无偿军援哦，第二个除了无偿军援之外，还可以哦授权给他这个有偿啊，必须偿还的这一个，同样是20亿美元哦，这样的一个军援的这个规模。那还有最后包含像可以哦，直接由拜登来动用哦，所谓的库存的防卫物资，每年也10亿美元这样的一个规模提供给台湾。换句话说，如果全部都动用的话，20亿加20亿加10亿哦，每年有将近最多可以到50亿美元哦，对台军援的部分。那当然非常重要的是，很多这个台湾的这个社会看到说，这样的军援是不是这个要付出代价？当然它分两个层面，第一个20亿美元是无偿的，第二个当然是。如果台湾也决定要接受的话，那这个可能5年同样有100亿美元，这个部分可以分12年偿还。不过这个部分哦很重要，就是说到底军援台湾哪些是武器，还是弹药，还是其他的战备物资哦？目前美台还没有进一步来沟通。那未来可能双方达成一定共识之后，无偿的部分以现在近期国防部相关的说法，应该是会这个接受哦。那当然，比如说用在训练、用在相关装备的筹措，这些都可能哦，可以强化美国对台哦，加速来这一个建立台湾的防卫能力。那当然还有非常重要的是，同样在这个法案里面哦，我们讲到跟台湾政策法有关的中间，其实当初就要把台湾列为非北约主要盟国这样的对象。等于优先可以提供台湾哦这个超额的军备物资，同时哦要打造这一个台湾能够在区域有任何应变的这个军备库。那同时在对台军售部分也特别要求说，不得以这个包裹的方式哦，也就是 package， 过去来讲，比如说5-6项这个售台的武器把它包在一起，中间有一项
因为生产时程拖延，可能整个五项武器都不能给。他现在要求就是直接有 case by case 哦，直接有就直接提供给台湾。当然还有外界关切的环太平洋军演2024年啊、台湾是不是能够受邀参加？这个美国国会也这个力促拜登政府、哦、要能够那让这样的一个目标完成，同时也针对中国对台的这个资讯战也好，网络战、宣传战各方面，甚至经济的胁迫，要在这个180天之内设立一个专责的小组来负责哦，来因应。那当然还有包含像这个日本的这个日经新闻哦，还关切到一个非常特殊，在法案里面哦提到说，美国已经计划要派驻官员到台湾来常驻，而且常驻的时间哦非常长，到2年，那一年有10个名额。这个部分其实在这个光授权法里面哦，先前有铺路是说，它叫做一个台湾学人计划哦，虽然美方把它放在文化交流的部分，但是这样的一个动作在日本媒体来观察非常罕见，特别是负责这一项计划的这个 NPO。西太平洋研究的这一个处长、哦、他特别谈到说，这个招募的对象是包含美国所有联邦政府的官员都可以，甚至美军的武官也在范围之内，那当情报部门除外哦。那当然，如果未来有可能这个来台的话，他计划分两个部分，第一个先来台学中文一年，第二部分就会直接进驻到台湾的政府部门哦，那来这个进行相关的交流，那甚至立法院行政部门都有可能哦。那当然未来有可能出现，譬如说美军武官不会可能只有在 AIT， 可能会出现在台湾的行政部门，甚至不排除国防部有没有可能哦，这可能未来都是可能发展的一个方向。那当然还有包含像我们看到美国这一些相关的法案、哦、我们知道这个参众两院这些版本都已经经过协商，那既然会授权给拜登政府，同样国会跟行政部门也有所共识、哦、所以这样的法案我认为未来拜登签署的机会非常大。那这个动作也是形同这个美台断交1979年以来、哦、43年来首次对台的这个军援、哦、那当然除了美国历来最挺台的动作之外，那中国同样在196年台海危机之后这几年对台的军事动作、施压的动作也是最强哦。那包含像有媒体统计说，这个如果依照国防部公布的相关的攻击扰台的数据哦，今年2022年已经高达1500架次，而且到12月初的数据而已，到年底非常有可能破1600架次哦。那如果要回顾前几年来讲，本来攻击扰台最初在2019年，如果是有进入到台湾的西南防空识别区 ADIZ 的话，只有10架，2020年成长到380架，到2021年又几乎2-3倍以上，到958架，到今年更是超过，可能有可能突破1600架。这些动作非常的多，也就对台的步步进逼。其实也可以解释说，为什么美国国会如此重视台湾的安全呢？那不断的示警说，台海情势可能有变，也在做相关的因应。那除了这个之外哦，当然这个美国最近不管是他的海军这个提交给国会的报告，或美国国会出的报告，甚至近期公布的这五角大厦的中国的军力报告，都提到中国的海军不断的扩军的结果哦。到今年来讲，2022年已经有355艘舰艇哦，那预计到2025年会有多达400艘，到2030年更有多达460艘。那这样的一个数字已经远远超过美军现有舰艇，美军现在来讲294艘，但是因为太旧换新哦，它一直到2030年可能还是只有保持290艘，也就是说，解放军的舰艇会比这个美军的舰艇足足多出100艘之多。那提醒美军到底要如何来加速舰军来因应中国的这个海军上面的威胁哦？那除了这个，还有包含像最近这个中国的媒体也报道说，这个解放军未来第5艘航母舷号20号、哦、类似的这样的一个由中船集团下面大连造船厂公开的模型哦曝光，显示它第5艘航母非常有可能就具备核动力。那为什么会这样判断？主要是它这个模型哦，第一个因为是大连造船厂对外公开，非常可信度确实不低哦。那还有就是说，它从舰岛上面观察发现，并没有烟囱的设计。基本上来讲，核动力这个航母是这个不需要有烟囱哦，所以在没有烟囱设计，它如果是核动力的情况之下，未来第一个它吨位会放大，第二个它的这个甲板跟机库也相对来讲比现有的都来得大。那现在第3艘这个福建舰预计2025年服役，还有第4艘的004，那未来这个第5艘这个航母如果是核动力的情况之下，可能它从画面曝光的情况发现，它这个吨位放大之后，它上面甚至可以有3具这一个弹射的跑道跟甲板哦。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可能还可以搭载不只是现有歼15战机，可能还有歼35的逆中战机。在这种情况之下，确实对美方的这一个海上的兵力的威胁也越来越大。好，我们稍后回来。
中，刚刚讲到美国事实上在军工、军事跟科技上面围堵中国的同时，中国今年的经济压力真的很大，而且疫情又带来新一轮的不确定。确实哦，我们在昨天节目里面谈过，中国本来在例行性的15号的这个记者招待会要讲这个中国的经济数据哦，结果中国国家统计局突然临时改说，哎，改成线上公布。本来第一时间我们想说，可能就是疫情的关系，怕被感染嘛。结果看到实际的数据，我个人想哦，是不是因为数据太难看，怕被记者问？因为以前过去都是一堆中外记者就直接问你相关的数据的问题嘛。来，到底这数据有多差呢？给大家讲几个哈。第一个，工业生产指数。十月还有成长 5%， 11月只剩成长 2.2%， 这还 OK， 至少还有成长。可是零售销售就很惨了，因为疫情这个大家也知道这个封控的关系嘛，所以呢十月份零售销售还有成长 0.5%， 到11月变成衰退 5.9%， 哇，这就掉很多了。更惨的是房地产投资衰退达到 19.9%， 这是从2000年开始有统计这个数字以来最差的一年。再来呢，失业率的部分是有稍微好一点点，是稍微升降一点点的，从 5.5 上升到 5.7 哦，也不算多，可是青年失业还是居高不下，高达 17.1 哦。如果再看到更早之前已经公布的 PMI 指数，制造业连续四个月低于50，服务业连续三个月低于50，都在告诉你中国经济确实在往下掉。这波的染疫呢，现在造成很大的问题，大家开始抢药哦，这在过去我们节目也都讲过，所以最直接的中国大家认为比较有用的就是这个莲花清瘟的部分。那他的这家生产公司以林药业，哇，因为这一波大家抢药，结果股价狂涨，从十月底到目前为止居然可以涨 70%， 一个多月的时间，那也就算了，抢药也就算了，居然连殡葬业的股价都在大涨，在香港上市的福寿园股价也是从十月底到现在大涨了 60%。 那这两个药，这就药业跟殡葬业股价都大涨，显然大家都觉得对中国的疫情是非常不乐观的。那另外中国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人口老龄化的问题，因为中国原本规定是男生60岁，女生50岁，在劳工的部分就可以退休了。好，可是统计数据告诉你，在2021年底的时候，中国60岁以上的民众就高达2.67亿，占总人口的18.9%。那如果65岁呢，是2亿，是占14.2%。可是到了2025年，60岁以上就会高达3亿，占人口超过20%。那更糟糕的是，到2025年呢，中国一年就要新增4000万的退休的人，那政府有这么多钱给他付退休金吗？那更还有一个，就是因为中国现在大家越来越不愿意生，所以4000万人退休，那新补进了多少员工？仅拍谁哦？告诉你，从2025年，中国一年劳动力会减少3500万人，换句话说，只补了500万人进去。那所以中国现在考虑要把这个退休的时间点延长哦。好，我们稍后回来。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联准会的主席直接暗示说2024年才有可能降息，之后华尔街昨天呢股票市场果然反应好。段老师，昨天美国股市就反应哦，联准会这一回合的讲话真的比较凶。当然了，我们从周二来看的话，这些美国投行啊，对于 CPI 超高预期的这种这个联合的戏码的话，在礼拜四基本上就被泼了一盆冷水哈。那我们从12月 FOMC 的这个会议的展望哈，其实这个是每一年第四次的一个公布经济展望，所以非常的重要。我们从数字的预测大概可以看得出来，2023年表明了几件事情哈，利率会更高，也就是终端利率会到 5.1%。2024年才会有可能降息，这个我们之前已经有预测过了哈。通膨目标2%是不会动的，今年就业非常火热啊，但是明年失业率则会上升，失业率上升可是对于这个经济成长率是一种强害的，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哦。所以我们重点还是仍在通膨跟经济成长率。这一次鲍尔说明的一个重点哦，不是不要看年增率，要看月增率，月增率要压到多少？压到0.17%啊，这是一个终端的一个目标。工资也在上升，但是工资目前的通货膨胀率是超过2%，所以他认为工资应该压到2%以下了，所以因此明年的失业率如果上升的话，
那明年的经济成长率一定会下跌嘛。那当然 Fed 啊，虽然 Fed 升息了两码哦，这个都被市场所消化了，但是鲍尔会后的这些语气哦，讲了很多的这个鹰派的语气啊，被某投行啊形容从鲍尔啊像极的这个 Scrooge 啊，那 Scrooge 啊，这个就是画面中啊那个 King Carey 所演的啊，那个小气啦，又吝啬啦，又是这个讨厌这个圣诞节的这个小气银行家，他可是银行家哎，所以现在的美国的俗语就是Scrooge， 那 Scrooge 就形容鲍尔哈。当然，到底经济会不会软着陆了哈？那经济是不是会软着陆？鲍尔说路很窄啊，也说 impossible 啊。但是有媒体就用这个截断的半截的那个飞机啊，倒着飞来形容说这个美国的经济，这非常好非常好笑的一件事情哦。那刚刚我们讲过，黄色的地方就是这个美国投行啊，这个连三个月以来都在上演 CPI 的戏码，大家现在已经看腻了。所以看起来这一次啊，大致上啊，这个恐怖数据发布之后的话，尤其是昨天恐怖数据发布之后的话，这四大指数全部都往下跌哈。再来我们看美国企业的反应是这样子了哈。那当然，美国对小企业的放款呢，是由 SBA 哦，这个可是美国小型企业的管理局来去控管放款哦。放款的数字哈，它的利率现在是7.0%，等到升两码之后传到市场去的话，它的优惠利率会升到7.5%，再加码的话，跟各位报告，小企业会面临到10%的贷款利率。我打个岔，等于是比较这个财务体质压力比较差的中小企业，它明年的资金成本很有可能拉高到10%、所以我要跟你讨论资金成本这件事，因为这个礼拜台北股市也在反映巨大这个台湾的自行车龙头，而且呢做全球生意有一定的全球化的这一个本质跟水准的，是巨大他呢直接跟供应商说他的票要展期，那主要的原因是他账上现金流不够，然后再来他的库存拉到很高，是，而且我猜测判断以现在欧洲跟全球的处境，他未来一年半载要消化库存都很艰难。然后我要讨论的是巨大已经是一般人心目中的绩优股的公司了，没想到他都遇到一个很大的财务现金周转的压力，所以在台湾各行各业当中显然类似的压力挺大的。除了半导体一枝独强一枝独秀之外，我听到工具机的状况也很不妙。好，对啊，那而且那个是整个产业的巨大保证是自行车产业当中相对体质比较好的，所以它的供应链会有很大的压力。紧接着高额的资金成本很恐怖哦，巨大由于它仍然是一个绩优的公司，所以当它有财务压力的时候，它要筹资或者做资金的营运周转可能还是相对容易的。可是一般中小企业如何面对资金成本，如果联准会定锚在 5%， 然后你刚刚讲美国的中小企业就是要付出7%、8%、9%、10%，那台湾的其他业者也可能面对类似的处境跟财务压力哦。当然了，我们看起来巨大这个情况的话，现金流量不足是最主要的因素之一啊。是，但如果说看它会有这个票据的问题的话，那起码它对外负债应该也会慢慢拉高。拉高的话，它面临到明年的这些资金成本一定会是创高。美国小型企业就是类似我们台湾的中型企业的。对。那如果说它到美国、到欧洲去借款的话，起码都要面临到10%的这个利率哦。好，今天谢谢大家收看《年代向前看》，也提醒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我们同时在 IG、脸书、Twitter、Telegram 上面都有官方的账号，欢迎大家分享、订阅、追踪收看，谢谢，谢谢大家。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